要不我们至今还没完呢。又是你，阴魂不散，我要撕碎你。不管多少次，我都会重新站起，挡在小雨身前。那就粉身碎骨吧，护魂爪。我堕落成暗魂时只有一个念头，我要保护小雨。是暗魂力量复原了白狼的伤口。吓唬不了我。就剩这些本事了吗？难道他守护这个女龙人的意志真的强大到了这种程度？那就轮到我了。啊，狼牙破。收哥哥的龙魂，但他的狼魂却突然达到了顶点。吃了你！停下！白狼，吃了暗魂，就真的无法回头了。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的。我需要你。他已经没有办法伤害我了，伤气慢慢的平复下来吧。这只是暗魂带给你的情绪，你要继续保护我，就必须要做一个善良的暗魂。